朵借我。马世芳制作主持。如果
这首歌叫做《破茧》，来自罗红武《小孩》1989年发行的第一张，也是唯一的一张个人专辑《坚固柔情》的开场曲。欢迎收听 FM96.3 阿利昂原住民族广播电台的耳朵借我节目，我是马世芳。1989年在台湾流行音乐历史上是大丰收的年份，台湾流行音乐这个行业在这一年达到了史无前例的高峰，发行了好多好多张到现在大家都还记得还在传唱的作品，不管是创意企划或者是市场反应，各方面都有非常非常精彩的表现。所以今天的节目，我想带大家重回整整30年前1989年，重新温习一些我觉得还蛮不错的作品，因为这一年的好作品真的太多太多了，我们必须要稍微聚焦一下。所以今天的节目，我想就从罗红武的这张《坚固柔情》开始，来听听几位在1989年做出了我认为相当厉害作品的男歌手。所以今天的题目可以定为30年前的那几条汉子。好，我们先说说罗红武，不知道多少听众朋友还记得这个名字，他的绰号是小孩。罗红武他在出版这张《坚固柔情》专辑之前，比较为人所知的是他是来自南台湾的红蚂蚁合唱团，也是当时非常重要的一支摇滚乐团的主唱兼创作者。红蚂蚁这支乐团存在的时间并不长，从1983年组成到1986年解散，因为团员必须当兵的关系，他们真正存在的时间只有短短的四年不到，但是他们在1985年发行了两张专辑，到现在回头听仍然是台湾摇滚乐历史上非常重要的经典级的作品。这支来自南台湾的乐团，他们的成员包括鼓手沈光远、主唱罗红武、键盘手钟新民、吉他手黎旭莹，还有贝斯手魏茂煌。魏茂煌后来没有继续待在音乐圈，但是黎旭莹、沈光远跟罗红武他们在退伍之后又继续合作，一起完成了罗红武的这张个人专辑《坚固柔情》。《坚固柔情》这张专辑当年的销量并不算好，作为友善的狗工作室刚刚组成的非常重要的作品，他们当时交给滚石唱片来做发行，我想当时在市场上面并没有那么多反应，应该是蛮让人失望的。不过据我自己的印象啊，罗红武他当年是非常不愿意上电视上广播去跑宣传的，因为他是一个木讷寡言的人，除了唱歌他基本上不太说话，然后他留着一头长头发，在那个年代啊，1989年解严之后第三年，当时的三家电视台都还是有着党营的公营的血统，那个年头留长头发的男生上电视综艺节目打歌啊，都要戴一顶大帽子把长头发塞到帽子里遮起来，比方说当年薛岳上电视的时候都得戴一个大帽子啊，还有刘伟仁上电视就戴个大草帽把长头发藏起来，唯恐这个电视观众看到了留长发的男生有伤风化，可能会被污染思想吧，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样。那罗红武他很不愿意做这种事情，然后他也觉得自己不太会说话，他最常写的或者最常说的一句话就是我要说的话都在我的歌里，所以他不上宣传不跑通告。那个年代你不上宣传不跑通告，你的唱片到底有谁知道发片了呢？这不太容易啊。所以这张专辑当年卖的并不算好，好像也不是太意外的事情，毕竟这个当时走这种蓝调摇滚乐风的专辑是非常边缘化的乐种，一般的听众大概也不太容易一听就会爱上。过了整整30年，我们从头再听这张唱片，专辑开场曲《破茧》长达5分23秒，这是一个很长很长的曲子，然后里面有大段的乐器的演奏，是不是让现在听独立摇滚的世代听到了仍然觉得挺酷的挺不错的呢？对，这张专辑就是沈光远和罗红武他们共同组了友善的狗这个音乐工作室，并且邀请红蚂蚁的吉他手黎旭莹回来一块弹吉他。黎旭莹也参与了这张专辑几乎所有歌曲的作曲工作，甚至于刚才这首歌破茧啊，这首歌的词曲都是由罗红武跟黎旭莹一起完成的。这张专辑他们组了一个新的乐团，吉他手黎旭莹之外，他们请了孙伟明负责键盘，陈汉斌负责贝斯，唐耀打鼓。
在这张唱片里面最抢眼的声音，除了黎旭莹的主奏电吉他之外，就是小孩罗红武的歌声了。我永远记得第一次听到《坚固柔情》这首歌的那一股震撼。这首歌作为专辑的标题曲，当年放在 A 面第二首。30年过去了，我认为台湾摇滚英雄豪杰一代又一代的不断的出现，但是在演唱的震撼力还有那种悲壮决绝的力量，能够跟这首歌相提并论的作品仍然非常非常少。这首歌在结构上也很特别，它在一开始几个鼓敲下去，马上罗红武就开始吼出来，就开始唱，然后唱了一段，黎旭莹的吉他就飙起来了，就好像连续不断的是用正拳打在你的脸上这种感觉。尤其到了后面啊，罗红武的嘶吼是在一种失控边缘的声音。我觉得我们在听这首歌的时候，仿佛也见证了一场惊心动魄的灵魂试炼，一个歌手把自己掏心掏肺的全副的灵魂都抛掷出来，好像再差那么一点点，他真的就要失控，就要跌落到深渊里面去似的。这是非常厉害的一次演唱。这首歌后来也有不少人试图翻唱，但是要超越这个原版真的很不容易。我们温习温习1989年《坚固柔情》专辑的这首标题曲。曾经雨花落，刺痛我心，曾让离弃的背影感觉到遥远的你。
是不是好动人的一首歌，坚固柔情，来自罗红武1989年同名专辑的标题曲。这张专辑当年虽然卖的并不好，但是就我所知，每一个买了这张专辑的人都舍不得拿出来卖，都舍不得转让给别人，所以这张专辑在多年之后在二手市场的价钱标得非常非常高啊。所以过了20多年，我记得当时滚石唱片有重新少量的发行一批 CD 版，一下就被抢光光了。那么这张专辑的黑胶唱片的版本在现在的二手市场上也是飙到了非常高的价格啊。刚刚说到红蚂蚁合唱团这支前锋乐团的四位团员，除了魏茂煌后来没有继续待在音乐圈，吉他手黎旭莹在参与这张坚固柔情的录音之后，他本来是读眼科啊，所以后来回去当眼科医生。那最近这些年他最投入心力的事业是自然农法，对，他又是吉他手又是眼科医生，然后又是推广自然农法的农人啊，也算是斜杠中年吧。吉他好像是还在弹的啊，据我所知他仍然并没有荒废掉他弹琴的手艺，所以那双手又拿锄头又弹琴又能够治病，能够医治眼睛啊。罗红武跟沈光远他们作为事业上的合伙人一直持续到现在30多年。友善的狗这家工作室后来正式成立了唱片公司，发行了几张影响很大的专辑。不过最后啊，因为台湾唱片市场生态改变了，友善的狗是黯然收摊，赔了不少钱。后来我知道是沈光远花了很多年要把当年经营唱片公司欠的债慢慢的还清了。那他跟罗红武现在仍然是事业上的伙伴。罗红武他有一位女儿，在不久之前也正式出道，就是我们在节目里面访问过的 Peace 静。Peace 静他母亲是专业的和声李云林，父亲是罗红武，有这样的基因，你说他不唱歌行吗？这个小女孩确实也没有让他爸爸丢脸。那红蚂蚁的键盘手也是最年轻的团员 Baby 钟兴民，现在仍然是非常活跃而且大家都非常尊敬的编曲大师，他特别擅长编大编制的管弦乐。他和黄韵玲长时期的合作，两个人共同组成了果核这个制作公司，也是在现在仍然对中文流行乐坛不断地做出很棒的贡献。就现在回头看，很多事情的种子在30多年前好像就已经种下去了。在这张专辑《坚固柔情》里面的文案，他们去描述罗红武这个人，他们写了这么一段话，我念给你们听啊，你感觉一下能不能够体会罗红武是什么样的一个人。罗红武我们叫他小孩，魅力极限，你无法不注意，尽管他只是静静坐在角落。当他长发一扬，清澄的眼睛深深注视，空气倏忽凝结，来去之间警觉你的视线。小孩来的世界和你我不同，他的世界没有框框，生活极其和平与原始，犹如远古走来的侠隐之士，来自旷野淡泊自在。小孩的音乐没有华丽与修饰，阳刚的声音在铿锵之中自有一丝温柔情愫，肺腑呐喊，古籍内心。不多话的小孩给我们无可抗拒的吸引，对他所有的迷惑只因他的纯真。仔细看他，你将悸动曾经失去的自己。你看这文案写得多煽情啊。文案当时的创作人是林秀丽，对，这是当时滚石企划宣传部门的手笔。这张专辑的设计人也是后来名满天下的 Akibo 李明道，他帮这个唱片设计了手绘的标准字体，封面就是罗红武的头像斜斜的往上看，然后黑白照片全白的背景，那个视觉印象也是很强烈的。刚才听的《坚固柔情》这首歌是罗红武自己作词作曲，刚提到黎旭莹和罗红武两个人共同合作了几乎专辑里面的所有的歌曲。那接下来我们来听一听专辑另外一首由罗红武作词，由罗红武和黎旭莹共同作曲的歌，叫做《太阳总是照着月亮》。这首歌的歌词非常简单，我是天上最热的太阳，你是天上最冷的月亮，我不断地射出我的光，却从未看清你全部的心房，而我会永远高挂天上，
期待你也永远的环绕在我身旁，太阳总是照着月亮。这与其说是歌词，不如说是一首短短的诗吧。我们来听听看罗红武和黎旭莹怎么样共同把这首短短的诗变成一首荡气回肠的摇滚歌曲。太阳总是照着月亮，罗红武的作品。罗红武不但是一个非常精彩的创作歌手，也是相当有功力的制作人。说到他制作的歌曲，最有名的应该就是1990年林强的那一首《向前行》。对，那首歌的制作人就是罗红武。那首歌词曲作者当然是林强自己啊。那罗红武要当那首歌的制作人，在编曲的想法上，罗红武希望能够把《向前行》那首歌的火车的节奏感放进编曲里面。你现在回想一下，是不是《向前行》这首歌它的那个火车的节奏贯穿整曲，不是吗？据说为了要编那首歌，罗红武在正式进录音室工作之前，他天天去西门町的平交道，对，那个时候西门町还没有做铁路地下化，他就天天去西门町那边听火车的声音，听啊听啊听啊，一直听到那个声音渗透到他的身体里面，
他把那样的节奏感、韵律感编到了那首歌，成全了向井雅那首厉害的经典。现在回头想想，对向井雅那首歌很长哎，就像今天的开场曲这样，那是一个长达我记得有6分钟左右的歌。这么长的歌，照理说是超越了当时流行歌坛，这个方便电台播出或者电视打歌的长度的。不过这一点也不构成这首歌走红的障碍，也成全了林强变成跨时代的巨星。罗红武在1989年除了发行《坚固柔情》这张专辑，他也在滚石唱片的一张合集《新乐园》贡献了一首歌，叫做《永远都不够》。这首歌就是由他自己作词作曲，由黎旭莹跟 Rashid 共同弹吉他，keyboard 是李茂村，鼓手是黄显忠。1989年罗红武29岁，当时这张合集每一位参与的创作歌手都为这首歌写了一段话，而罗红武的这段话就是所有想说的话都在我的歌里。关于新乐园这个合集，我们今天还会再播放到其他的歌，所以背后的故事待会儿再说，先来听听罗红武的这一首永远都不够。好，你听着前奏就知道他们都是听 Pink Floyd 长大的哦。这带着浓浓的 The Dark Side of the Moon 的味道。请问你在幸福来临以后，是不是也会觉得还是不太够？如你问我现在要的是什么，我也不出口。丰富的盛宴我吃过好几回，美丽的衣裳我穿过好几件，热烈的恋情曾经一次次的出现，是不是也会觉得还是
见不同的文化，美好时刻要与你分享。阿里安九六点三，别问我男人的心是用什么做的，它像是淹没痕迹的漩涡，少女的心像浮萍激流中不断的回旋，迷失在茫茫人海之中。少女的心像羔羊，躲不过猎人锐利的眼睛，迷失在茫茫人海之中。怎么会写出这样的歌词呢？这男人真坏啊，他是陈升，他还能是谁？欢迎回到 FM 九六点三阿里阳原住民族广播电台的耳朵街友节目，我是马世芳。今天要带大家坐上时光机，回到整整30年前的1989年，来听听那年几位唱歌的汉子。刚听了罗红武啊，那么接下来要来听听陈升。陈升在1989年，
发行了他的第二张个人专辑，叫做《放肆的情人》。刚才听到这首歌《猎人与羔羊》，是陈升作词，王玉民作曲。王玉民他在当时应该是才大学刚毕业吧。王玉民他入行就是因为陈升的邀请啊，他在大四那一年，陈升邀他来为陈升第一张个人专辑《拥挤的乐园》做编曲，就让王玉民变成了专业的音乐人。在这之后，王玉民跟陈升一起合作了很多的作品啊，并且变成很多人心目中台湾流行音乐编情歌编慢歌的这种大将级的编曲大师。事实上他自己是玩摇滚乐团出身的。这张专辑王玉民跟陈升一起合作了《孩子》还有《猎人与羔羊》这两首歌。从流行音乐的尺度来说，陈升的出道算是大器晚成。他发行第一张个人专辑《拥挤的乐园》1988年，这一年他满30岁，以歌坛新人来说年纪实在是有点大了。不过这是因为陈升之前已经在乐坛幕后工作打滚了好几年啊。他本来没打算要走到幕前当歌星的，要不是他帮旗下歌星试唱的 demo 被当时立丰录音室的老板兼录音师徐崇宪听到，并且鼓励他唱自己写的歌，陈升可能并不会起心动念走到幕前来当歌星。这么一位非典型的歌星，在1988年被我们正式听到他的歌声。到了1989年他的第二张专辑，这个叫陈升的奇怪的歌手仍然没有走红。这张专辑当年销量普普通通啊，那滚石唱片当时在唱片文案里面用了大量的文字，希望能够让歌迷更认识这个非典型的歌星。他们形容当时满30岁的陈升，说他是什么样的人呢？他游荡在拥挤的台北乐园，看着衣冠整齐西装领带的人们热络的交际，所以他解开纽扣袒露胸膛，他说凉快。这个时代没有英雄，贪恋私利的人多如过江的鱼。陈升在这样的环境里踉跄起落，文字是他可以自由思想的方式，在字句组合当中他创造自己广阔的世界。他们还形容陈升他撕裂天空的唱法完全放肆，歌声毫不犹豫地追随情绪直趋沸点。陈升的音乐唱出平凡人的疑惑，充满真实的人性，关怀人的生活胜于表现自己。对，陈升在那一年也出版了一本自己的散文集，叫做《9999滴眼泪》啊。专辑里面也收录了一部分书里的文字。我想在1988年、1989年就买了他这两张专辑的听众，现在应该都会觉得蛮骄傲的。我们在还很少人认识他的时候，就已经变成了他早期的粉丝。这个非典型歌手到现在年过六旬，仍然是我行我素，但是仍然持续在创作不得了的好音乐。《放肆的情人》这张专辑里面，他的安排蛮特别的，有这么一首歌叫《爱欲之潮来袭时》啊。那么在专辑的 B 面，他用这首歌的伴奏的背景音乐，弹钢琴变成一个钢琴编曲，然后就念了一段口白，变成另外一首歌，就是来自他的散文集里面的一篇短文，叫《温柔的底化剂》啊，讲的是老兵的故事。那么专辑里面也有风格很不一样的作品，比方说乌里哇啦 Rock and Roll， 就是陈升早期已经展现出非常嚣张的摇滚能量，并且对社会现状有很多嬉笑怒骂的批判，这样的路线一直延续到他现在的作品，过了30年仍然不改其志。但是要讲到专辑里面的拔辣情歌，让很多人现在听了仍然会心碎的，就是《子夜20》，你做什么？这首歌是由陈升作词，由张汉群作曲。张汉群也是当年做了很多厉害的编曲跟作曲作品的一位专业音乐工作者。事实上像子夜二十你做什么这样的歌啊，交给别的男歌手来唱可能会唱成很肉麻的样子，因为歌词真的写得很用力啊，有点撒狗血的嫌疑。你看，子夜二十我猜想你现在做什么，不再想我，也许身边有别人，仰望着幽暗无语的夜空，孤独地走向那种不愿告人的心慌，只想告诉你一声我爱你，
我知道这一句话别人也曾对你说，虽然来不及对你承诺 I do love you so， 是不是蛮肉麻的歌词？但是很奇怪，你听这个30岁的大叔唱这样的歌词，你忽然就会觉得哎呦心好痛啊，心如刀割，然后眼睛就湿了，你也拿他没有办法。温习一下陈升演唱的《子夜二十》，你做什么？有一天要结束，才想你现在做什么？不再想我，也许什么都没有，连一个安慰自己的香烟。回忆的往事，忍受刀割一般的心痛。子夜二十，我凝望的沉默的电话，已经是我不能自主的习惯。仰望着幽暗无语的夜空，回忆着往事，忍受刀割一般的心疼。我只想告诉你一声我爱你，直到这句话有人曾对你。I do love you so。
你现在收听的是原住民族广播电台阿里安 96.3， 我是你的好朋友陈宁儿。阿里安 96.3，耳朵借我，马世芳制作主持。请你从我记忆中抹去，
让我拥有最后爱你的温柔。最后一次温柔来自陈升1989年发行的第二张个人专辑《放肆的情人》。都说陈升不会唱歌，谁说的？你听他在这首歌里唱得多好。除了他，还有哪一个汉子能够把这么一首歌唱到你的心坎里面去呢？欢迎回到 FM96.3 阿里昂原住民族广播电台的耳朵借我节目，我是马世芳。今天让我们搭上时光机，回到整整30年前，1989年，民国78年，那是台湾流行音乐历史上大丰收的年份，好歌太多，经典专辑太多。今天先来听听几位男歌手，也就是30年前那几位放歌的汉子们。刚才听了陈升在他的第二张个人专辑《放肆的情人》里面的几首歌啊，事实上陈升这一年也加入了滚石唱片的男歌手合集企划新乐园，贡献了一首非常厉害也非常特别的歌。说到新乐园这张合集，那是当时创办也才不过7年左右，是一个算是一个新兴品牌的滚石唱片，他们集合了旗下的每一位男性创作歌手，让每个人创作一首歌，没有任何主题的限制，没有任何方向的要求，只要能够反映你当下的状态，那么这个合集他们给了一个大标题，就叫做新乐园。现在的年轻朋友可能不见得知道新乐园是什么啊。新乐园是早年台湾卖得很便宜的一种香烟的品牌，我记得还有分有绿嘴跟没有绿嘴的版本，没有绿嘴的版本还更便宜。我不知道新乐园是什么时候在市面上消失不见的，大概一直到我上中学的时候好像都还有看到杂货店有在卖新乐园。所以新乐园这个品牌的香烟，就是这个抽烟的人他们可能比长寿烟还要更平易近人的品牌吧。早年文夏的歌就曾经唱过啊，就是这个抽一口新乐园之类的。那么当然这张合集借用了这个香烟的品牌，把它转化，给了它一个英文的标题叫做 Peaceland。 就是在1989年的年底，期待90年代的到来，也希望将来的这个新时代能够是充满和平和希望的新乐园的时代吧。新乐园合集共同参与的男性创作歌手是哪些人呢？我们之前放了罗红武写的那首歌《永远都不够》，除此之外还有李宗盛、周华健、马兆骏、张洪亮、陈升、赵传、罗大佑以及张培仁。这张专辑的封底有一张照片，是每一位参与合集的创作歌手的合照，地点是在和平东路和罗斯福路口的 Roxy 这家酒吧的这个里面二楼啊，它有一个可以走上去的二楼的一个回廊，摄影师从下面往上拍，大家就扶着这个栏杆往下看，那个角度有点像 The Beatles 第一张专辑 Please Please Me 的那个封面那个拍摄的角度，有点致敬的意思。陈升对于那天写下了这么一段感言，就收在这张专辑里面的每一首歌后面的说明文字里面。这段文字的标题叫做《连我妈都不懂》，陈升是这么写的：拍照那天的早晨，天气蛮凉的，因为还有些时间，我赖在床上不肯起来。我想到我妈妈，她老是说：“你在那个圈子里混了这么久，到底有没有什么名堂？”想着想着就笑了，起来看看镜子里的自己，脸有些浮肿，大概是一夜兴奋辗转不能成眠的结果。我知道我妈妈仍然会说，怎么还是唱那些我听不懂的歌呢？可是我要给她看拍好的照片，骄傲地说，您看，终于我跟所有我佩服的人坐在一起，唱我们想唱的歌了。一年前谈到 Peaceland 这件事情时，没有人认为会成功，刷牙的时候又笑了，因为想到当年孙中山先生
跟朋友畅谈革命的时候，也未必会有人懂。当然没有那么伟大啦，不过想想总可以吧。如果做音乐是一种痴狂，那就叫我不要痊愈。虽然我妈妈仍然会摇着头说，你的歌我还是不懂，不过她会在照片里看见我和所有我佩服的人一起畅谈音乐。这张专辑的封底那张照片，陈升他穿着一件套头的毛衣啊，紫色跟白色相间，然后头发垫得有点卷， 那应该是他当时能够从衣橱里找到的最体面的一件衣服了吧。当年看到，对，张培仁还很瘦，李宗盛还满头茂密的头发啊，张洪亮也还好瘦啊，天哪，那真的是一个元气饱满的时代。陈升贡献给新乐园合集的这首歌叫做《细汉》呢，这是这张专辑里面最特别的一首歌。我后来访问李宗盛，访问罗大佑，聊到这张合集，他们都对陈升的这首歌佩服得五体投地。为什么呢？你听了就知道，这不但是一首歌，也是一篇短篇小说，而全世界也只有陈升能把这样的歌唱成这个样子。我的兄弟细汉的十八岁的那年，带着满腔的热血，阿妈的祝福来到台北，住在城市边缘，靠近发愁的新店客。他的第一份工作开着乌黑的架挂，上面坐着有钱的大爷，大爷开了酒店，当选了立法委员，每天吃吃喝喝的毫不风光。世界每天都在改变，有些人不懂发言，肯定你听过这样的故事。为何那些读书的人每天谈的大致相同，说什么偏左偏右，心中充满理想，过得了利益却不放松，真他妈的狗屁不通。虽然你说他不懂，人人教他不要思考，思考对你不好，有人想的太多，就这样进了黑牢，单纯的心只中一波，真是难过。有些事不需要理解，对你好你千万不要拒绝，回答过敏你心里要准备。有派没派的流氓夹着吓人的铁丝网，追逐在乌黑的大马路上，专家说这是权力的动荡，你管他的做马改。全世界最有钱的乞丐穿金戴银，光着空顶脑袋，真理靠在墙的那方，每个人都红着眼说 If you wanna rich you got to be a bitch。 兄弟你千万不要气馁，不满意你回家种田，虽然稻子已经卖不了多少钱。爱的方式 Confusion 仿佛让我明白，社会本是黑白不分的存在。妈的
是不是巨力万钧啊？岁寒呢，来自陈升在1989年写给新乐园合集的作品。这首歌，光是这个歌词啊，地球上就没有第二个人能够像陈升这样的唱啊，把一个短篇小说唱成一首歌。然后你们发现这首歌整个那个动力的来源是鼓跟 bass， 它是用节奏乐器带着在往前走的，它有一个非常惊人的节奏组的那个力道。那当然江建民的滑弦吉他在这首歌里是画龙点睛啊。我们都知道陈升的老家是彰化的西州，他曾经不止一次的说小时候的玩伴啊，后来有好几位都跑去混黑道变成了流氓，有人变成了一清专案的这个通缉犯排行榜上面的这个大头照，也有人后来真的去蹲了黑牢，也有人就这样消失在茫茫人海之中，或者就像塞罕内最后他的尸体飘在新店溪上。这是他自己成长过程的一部分的故事，他也曾经说要是他在成长过程哪一条路转了一个弯，搞不好他就变成跟那些人一样了，只不过他没有走上那条岔路而已。陈升在这首歌写出了一个来自乡下地方到城市里面去一无所有的好勇斗狠的塞罕呢，他什么都没有，有的就是一身力气还有想要翻身的渴望，所以他抛下了他怀孕的太太还有家乡的老母亲，到了大都会台北，从小弟开始混起，到后来一路混到了帮大老板身边处理各种各样难处理的事情，没有想到最后出了状况，他的老板没有要谈他，就让这个男主角塞罕内最后是静静地漂浮在新店溪的河水上。从这首歌开始，陈升后来又持续创作了两首都是用这个江湖兄弟作为男主角的歌。后面这两首歌收录在他1992年的专辑《新宝岛康乐队》的第一张唱片，那两首歌分别是《吉爸爸》还有《拍囝》，都是我自己心目中台语摇滚的旷世经典。陈升写这些在社会边缘跟底层，在江湖打滚的黑道兄弟的故事，是带着一种同情的目光跟理解的心情。他并没有歌颂他们的人生，却也没有妄加批判，只是让我们看到平常我们可能不会去
多加思考的社会版新闻的角落背后，其实都是一个个有血有肉的人的生命历程。而这些故事发生的背景，就是1980年代末期到1990年代初期，这个泡沫经济时代的台湾，人欲横流啊，人肉咸咸，然后这个地方政治跟金权整个纠缠不清，治安败坏。但是假如你有一身力气，你一无所有，但是你肯拼肯杀把命赌下去的话，你是有可能翻身翻盘的。就是在那样的时代背景里面，会有像塞罕内这样的悲剧的角色出现。我总觉得这首歌也可以和林生祥在十多年之后的另外一首，他跟钟永峰合作也是写江湖兄弟的歌《勾住耶》啊，并排起来一起听。在《新乐园》这张合集，我自己非常喜欢的歌，除了刚才这首《塞罕内》，还有李宗盛贡献的这首《阿宗三件事》。李宗盛在1989年已经是名满天下的天王级制作人啊。他从这个正义的小雨来的正是时候正式以制作人身份出道，后来又陆续制作了张艾嘉的忙与忙，还有陈淑桦的那张旷世经典跟你说听你说，就是梦醒时分，那就是在1989年这一年发行的专辑。也是在这一年，李宗盛出版了他的第二张个人专辑李宗盛作品集，其中有好几首他写给别人的歌拿回来自己重新诠释演唱，也写了为这张合集特别创作的新歌。另外他贡献给新乐园合集的是这首叫做阿宗三件事的歌曲。他在这首歌写了一个三段式的作品，这三段的旋律跟编曲都非常不一样，他把这三段短歌织成一首歌，串成一首歌。这三段分别是纯儿、你说你喜欢我的歌以及往事。在这首歌的后记，李宗盛写下了也是像陈升那样啊，写下了一段非常坦诚的自我剖白。他说，这一年多来，我大部分写歌的时间都肩负着别人的期许，试着揣摩别人的心情，日夜娴熟文字的锻炼和旋律的起落。当我试图寻回自己的样子时，却是越来越模糊了，一些原始的直朴的创作动机已经不见了。写下这段话的李宗盛当年也是才满30岁啊。仔细听过阿宗三件事，他是这么单纯而直接，没有修饰和绕弯。像纯儿是写我那个刚满月的女儿，觉得自己像翻射的酋长，有出货明珠般的充满生的喜悦。你说你喜欢我的歌，约略呈现多年来创作的感想。很多人来信说喜欢我的歌，可是却很少人知道我如何在半夜，在两平不到的房间，焦虑的思索，穷精竭神的写下许许多多情歌。也许是初为人父的关系，最近我一直回想一些往事，一幕幕从脑海中浮掠，过去的种种不复再回，却时时刻刻激励我写下往事这个片段，提醒各位，你还记不记得曾经有过的奋斗和志气。你看当时李宗盛的大女儿李纯儿刚刚满月，也就是说今年李纯儿30岁了，哇，真是光阴似箭。我们先听听这首歌《阿宗三件事》，这是李宗盛所有的歌曲里面可能是最特别的一首作品了。
你说你喜欢我的歌，我不知道这算不算是一种好事，嘿嘿嘿。你说你喜欢我的词，总是道出你心中不与人知的事，嘿嘿嘿。我不知，我不知，我结合有时快有时慢，有时简单有时难，有时心烦有时不知怎么办。我不知怎么办，你说你喜欢我的歌，我不知道这算不算是一种好事，嘿嘿嘿。你说你喜欢我的词，总是道出你心中不与人知的事，嘿嘿嘿。我不知，我不知，我这歌有时快有时慢，有时简单有时难，有时心酸有时不知怎么办。都知道李宗盛后来有第二段婚姻啊，他跟林忆莲又生了两个女儿，所以他的三个女儿分别是纯儿、安儿和喜儿，所以后来在演唱会现场他会把纯儿这一段的歌词啊三段分别唱给他的三个女儿纯儿、安儿、喜儿。李宗盛现在正在全中国巡回演出，应该会巡回回台北小巨蛋啊，我们都非常非常期待听听这位年过六旬的伟大的创作歌手怎么样让这些歌持续活在千万人的心坎里，并且能够时时赋予这些歌全新的生命能量。刚刚提到1989年年初的时候，李宗盛发行了他的第二张个人专辑1984-1989李宗盛作品集，里面收录了十首歌，几乎都是把他之前写给别人的歌拿回来自己重新诠释，而且都是女歌手。其中有三首新歌，爱情少尉、和自己赛跑的人，还有我的未来、我的家、我的妻，是为这个合集专门创作的新歌。其中专辑的开场曲啊，是原本1984年由蔡琴演唱的电影主题曲《油麻菜籽》，但是这首歌只出现在出版的专辑里面。
因为这首歌原本的版权拥有者飞碟唱片后来并没有同意授权，所以在再版的时候把这首歌拿掉了，把它替换成爱情有什么道理。所以有油麻菜籽李宗盛演唱的版本的这个李宗盛作品集后来就变成非常抢手的稀有版本。那原版这个蔡琴演唱的版本呢，是收录在他1984年的专辑《此情可待》，那张专辑最最有名的歌就是《最后一夜》，那也是电影《金大班的最后一夜》的主题曲。当年这些创作歌手、这些歌者跟台湾新电影的导演、编剧都有非常多的往来，李宗盛和台湾新电影时期的这些电影人啊，也有过许多密切的合作，从小 B 的故事到小镇医生的爱情啊，他都有参与。那李宗盛演唱的这个油麻菜籽啊，要一直等到2004年，也就是距离他录下自己演唱的这个版本的15年之后，才终于发行，收录在李宗盛的《爱的代价：爱情论》3CD 精选回顾集里面。这个珍贵的版本，今天我们也来温习一下，当初收录在李宗盛89年的第二张个人专辑《李宗盛作品集：油麻菜籽》。你从那些艰苦的日子走来，是怎样莫可奈何的忍耐？而从前未曾给我的爱和关怀，今天在你带泪的笑里找来。谁说我像那油麻菜，只是你不知将它往哪里栽。就算我的命运好像那油麻菜，但是我知道了怎样去爱。未曾给我的爱和关怀，今天在你带泪的笑里找来。谁说我的命运好像那油麻菜，只是你不知将它往哪里栽。像那油麻菜，但是我知道了怎样去爱。才盼望你将我抱个满怀，日子就已等呀等你来到现在，经过了那些无奈和期待，我好高兴有了自己的将来。
你却没有因此怨天尤人，自暴自弃。我知道你不在意，因为许多不切实际的鼓励，那都是来自酒肉朋友或是远方亲戚。我知道你不在意，因为许多不切实际的鼓励，那都是来自酒肉朋友或是远方亲戚。人有时候需要一点点刺激，最常见的就是你的女友离你而去。人有时候需要一点点打击，你我都曾经不止一次的流涕。在那时候我们身边都有一卡车的难题，不知道成功的意义就在超越自己。我们都是和自己赛跑的人，为了更好的未来拼命努力，争取一种意义非凡的胜利。我们都是和自己赛跑的人，为了更好的明天拼命努力，前方没有终点，奋斗永不停息。亲爱的 Landy， 我的弟弟，这首歌是李宗盛写给他的兄弟张培仁的作品，和自己赛跑的人，收录在1989年发行的李宗盛作品集。我曾经问过张培仁，他第一次听到这首歌是什么感觉，他很老实的说他忘了，但是他记得第一次看到谱的时候，看到那个李宗盛用他非常朴素的手写字体写了亲爱的 Landy 我的弟弟，他当下是很感动的。这一年张培仁27岁，李宗盛30岁，而在新乐园这张合集里面，他的专辑开场曲就是张培仁演唱的老情人。之前提到张培仁他从来没打算要当歌手，当时他的身份是滚石唱片国语事业处的协理啊。里面写了一段他的自我介绍，16岁之前混乱迷惑且早熟，16岁着迷于摇滚乐，可能终生不悔。求学过程曲折离奇，考过5次大学，过程请勿追究。他就是李宗盛口中的亲爱的兰迪我的弟弟，平生约略事迹可查照，和自己赛跑的人一曲，第一次出版唱片也是最后一次。我曾经在2008年采访张培仁的时候放了这首歌，
据我所知，这首歌发行之后多年，他每次听到这首歌都是尴尬的无地自容。但是我猜想他心里其实也有几丝偷偷的得意吧，毕竟那也是他热血翻腾的一页青春历史啊。我们也来听一听，这是新乐园专辑的开场曲。为什么放在开场呢？是因为这张合集大牌歌手太多，谁放 A 面第一首谁都不服气，干脆就把这个位子让给张培仁、兰迪这位素人歌手了。别人的土地踩不出脚印，太阳不属于你就不叫太阳。回去亲吻你的土地、你的故乡、你的亲人和你的老母亲吧，你亲吻他们时也亲吻了自己，亲吻他们时也亲吻了自己。来唱一首情歌为你的老情人吧，你唯一的情人，唯一不变心的情人，是你的故乡，你的故乡。当你脚踏别色土壤，手捧一种野花，却醉倒在隔海的神话下时，忆起你的老情人吧，你的故乡。最忠贞的妻子，你的土壤和上面的风，拥抱着你的眼泪和你的泪，让我坐上天的雪地。是不是带着好浓好浓的那种民族主义的情怀啊？好像也预示了，再不多久他就要单枪匹马到北京去。展开魔岩和北京摇滚的全新的时代。今天的节目还有点时间，还可以再放一首歌。那么今天的结束曲，我想要播放新乐园合集里面罗大佑贡献的这首作品。这首歌非常特别，叫做《故乡》故乡，这是罗大佑生平第一次自己写的台语歌，而且他当时人在香港啊。罗大佑曾经回忆，他当时坐在这个饭店的落地窗前面，看着维多利亚港的夜景，忽然就想家了，忽然脑中就涌现了《故乡》这首歌的旋律，而且同时涌现的歌词是台语的质感。罗大佑后来再也没有自己写完整的台语歌词，因为他觉得他对这个语言的掌握不够到位，所以他后来找李坤城、找伍雄一起合作写台语歌词，他是跟他们合作啊，然后把那个语感慢慢的调整到他自己觉得最好的状态。独立完成的台语歌词，据我所知，好像也只有《故乡》这一首。这首歌收录在新乐园合集里面，我觉得是非常合适的。而且呢，前一年罗大佑才刚刚发行了《爱人同志》，我们之前也在节目里面做了三十周年的大回顾啊。这首歌也可以看成是从爱人同志到接下来的台语专辑《原乡》中间的一个过渡。1989年，罗大佑35岁。这首歌很有意思哦，它是由罗大佑作词、作曲、制作，并且弹键盘。这首歌我们会听到和声，是我们小时候共同的记忆，原野三重唱帮罗大佑唱和音。后来我曾经访问罗大佑，问他当时录音的状况，他说其实跟原野三重唱在录音室里一起录音是有点挑战的，因为他习惯的录音室的工作方式和原野三重唱有点不一样，所以颇费了一些功夫，但是最后呈现出来的结果是非常美好的。今天就以这首罗大佑的《故乡》作为我们的1989年回顾特辑的结束曲。1989年还有太多太多精彩的作品，有机会我们再继续温习。谢谢你收听耳朵借我节目，我是马世芳，我们下回见。春风微微亲像阮爱你的暗中，无看伊就飘袂少烟，心头一只船，三更半暝起来看卖，谁在思念中？月亮光光，月亮光光照亮。
惨悲，伊早就罕见。行过崩坎，行到即马变化的都市，谁人看起罕见土地囡仔这大丛？月亮弯弯，月亮弯弯，顾着无闲的人。故乡若是故乡，安怎看拢同款。我若故乡若是故乡，无论安怎拢免离台湾。风飘一百步远行，也阮才会思。不管你是有落来拢同齐一只船。Bye.